关闭开关，打开开关，关闭开关，打开开关。大家好，这里是 IT Commander。今天呢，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自己制作一个 WiFi 的插座，集成到 Home Assistant，并且还可以用苹果的家庭来控制。首先呢，我们看一下我们需要用到的材料，ESP01 或者是 ESP01S 的芯片，就是我们的继电器板，这个小的继电器板，再加上刷写芯片的芯片刷写器，还有一条就是我们给这块电路板供电的一条 USB 供电线。有了这四样呢，我们就可以制作一个 WiFi 插座。安装步骤里面提及的文章的链接和文章里边的信息都会在视频的最后出现，还请大家观看完整，这样呢，你就可以看到我视频后面给大家提供的视频链接。首先呢，我给大家介绍一下 ESP8266 这个芯片。这个芯片呢，在物联网中应用非常广泛。这个芯片是我从淘宝花5块钱买来的，非常的小巧的一个 WiFi 芯片。这个芯片呢有很多种型号，这里呢我们使用的是 ESP-01 这个芯片，非常小的一个芯片。然后我们再看一下继电器板，大家看这个继电器板，这个模块需要5伏的直流电源驱动，继电器可以控制最大250伏10安的电器的通断。板子提供5个接线柱，其中2个挨着的，这个是直流的5伏输入。板子上有详细的标明正极和负极，在这个位置大家千万不要接错。另外3个接线柱是控制开关部分。中间这个 COM 是代表公用端， NC 代表长闭， NO 代表常开。模块默认的时候是公用端和长闭吸合，如果有低电平输出时触发公用端和常开吸合，长闭断开。这样呢，我们就可以把你想控制的电路电源线剪断，根据你的需要接入到公用端和常开或者长闭。然后板子侧面呢还有一个微动开关，这个开关呢是 reset 键，你可以随时按这个按钮重启这个板子和板子上的 ESP01。 下面看一下这个芯片的烧写器，这就是一个 USB 的烧写的芯片，上面呢可以插入一个 ESP01或者 ESP01S 的芯片，然后呢把它插入一台电脑的 USB 口，安装好驱动就可以给它这个芯片里面烧录一些程序。在这个侧面呢也有一个微动开关，同样也是 reset 作用，这个设计还是很实用的，这样的话不需要你频繁的插拔这个 USB 就可以重启我们插在上面的 ESP01 的芯片。最后呢，我们说这根 USB 供电线，这根线呢其实就是一个我坏掉的手机充电线，当时因为它这个头部呢已经断了，所以呢已经没法给手机充电了，我就把它剪断了。剪断之后我们拿出它的正负极，拿出它的正负极插到这个我们标明的这个 VCC 和 GND 上。一般来讲呢，红线都是正极，黑线是负极，我这条线呢负极是没有颜色的，是这个裸露的线，所以大家如果拆别的品牌的线的话呢，一般来讲红色都是正极，黑色都是负极。我们把它可以插到这个斐讯 DC1 的 USB 口，可以给这个直接给这个芯片供电。感谢你持续观看我的教程，订阅、点赞、评论是对我频道的最大支持和鼓励。订阅的时候一定记得打开小铃铛，这样才不会错过精彩的 DIY 智能家居教程。现在我们从头开始，
先把我们的 ESP01 模块插到刷写器上，然后插入电脑，打开我的博客，下载刷写器驱动程序。我提供的驱动程序同时支持 macOS 和 Windows， 这两个系统都可以驱动刷写器。我们解压缩驱动程序双击里面的执行文件安装驱动程序，大家看这里面是有两个文件，这个文件是给 macOS 用的驱动程序，上面这个是给 Windows 用的。我们双击再打开，然后我们看有一个 X64 一个 X86， 我的电脑是64位的，所以我选64位的驱动，然后点击下一步，我接受下一步，然后驱动就装好了，我们点完成。这个时候呢，我们用右键点开始菜单，选设备管理器，在端口的位置呢，我们就应该能看到一个这样的设备，它的端口号是 COM4。 安装好驱动后，我们再从我的博客下载 ESP01 的刷写软件，这个位置有一个刷新软件，我们点击下载。好，软件下载完成，我们点击打开这个软件。打开以后呢，我们执行，执行 esp.easy.flasher.ese， 我们双击这个软件。好，软件的界面出来了，这里要提示大家的是什么，如果软件的界面这些文字显示不正常，这个软件可能会让你会给你弹出一些文件夹来，让你去安装一些字体，你跟着它的提示去安装就好了。那我现在没有遇见这个问题，然后大家看第一行软件界面已经自动识别出来了，这个刚才我安装这个刷写器 USB 的刷写器，然后我们在第二行选择这个固件 ESP 下划线01下划线 switch 一兆点 bin， 我们选择这个固件，这个固件是我自己集成了一些配置文件之后，然后把这个镜像放到这里的，所以呢我们用这个可以很简单的把我们的芯片刷写成我们想要的东西，然后我们点右下角有一个 flash ESP FW， 然后我们点击之后，这个过程呢大约需要不到两分钟。我现在呢把这个过程快进过去，刷写的时候我们的 ESP 芯片会有一个蓝色的灯在一直的闪烁，好了，现在刷写完成了，刷写软件的第一行显示 done，证明我们刷写芯片的步骤就完成了。我们把刚刷好的芯片插入继电器板，
然后把供电线也跟继电器板连好。大约3秒内，芯片就会启动成功。我们用电脑搜索一个 WiFi 信号，名字叫 IT Commander-0 的信号，并且呢，我们连接到这个信号。这个信号是由我们芯片发射出来的。连接好之后，我们打开浏览器，打开浏览器访问192.168.4.1这个地址，我们会进入一个配网界面。在这个界面，我们会看到周围所有的 2.4G 的 WiFi 信号，我们选择自己的那个信号，然后在网页的最下面输入我们的 WiFi 的密码。比如说我现在选择我们家里边这个 WiFi 信号，在最下面输入我们的 WiFi 密码，然后点击连接。这个时候我们的芯片就会进入配网的流程，这个芯片就会连接到你的主路由器。我们稍等20秒。好了，当芯片成功连接到路由器，它会给大家展示出一个这样的界面，然后把芯片获得到的 IP 地址展示给你。接下来我们点击下面这个按钮，进入到配置界面，这里的用户名密码都是 admin， 然后我们回到主页，然后选择更多信息。在更多信息里面，我们找到网络部分，我们需要这个 MAC 地址，我们把这个 MAC 地址记录下来，或者把这个界面就留在这里，我们一会儿要用到这个 MAC 地址。感谢你持续观看我的教程，订阅、点赞、评论是对我频道最大的支持和鼓励。订阅的同时一定记得打开小铃铛，这样才不会错过精彩的 DIY 智能家居教程。然后我们开始最后一步，在 Home Assistant 里面添加 MQTT 支持，并且配置 MQTT 开关。下面呢，我们打开我们的 Home Assistant 的网页，然后我们点配置，然后我们点配置，点集成，然后按右边右下角这个加，在上方搜 MQTT， 点击 MQTT， 输入服务器地址 mqtt.somg.net， 端口是6666，用户名是 HASSS。密码是 SSAH， 然后我们选启用发现，然后点提交，这里提示添加成功，然后我们点 finish。 大家可以看到这儿有一行 MQTT 的配置已经在集成里面显示出来。最后呢，我们再打开 XShell，连接到我们的 Home Assistant， 然后我们用 Nano 命令编辑我们的配置文件，把光标移到最后，回到我的网站，回到我这篇博客的最后，
然后复制最后的这些代码到我们的 Home Assistant 里边的 Switch 大类下。我们的格式一定要是这样的，有一个 switch 冒号，然后下面是平台，是 MQTT 自制开关。这个时候呢，大家看这边这个位置有两个 MAC 地址，我们这里边要做呢，就是把这个 MAC 地址替换成刚才我们在网页里看到的。我们把这个地址复制下来，替换掉我之前的 MAC 地址，然后我们 Ctrl+X 按 Y 保存，我们再用 sudo system control restart HASS 命令重启一下我们的 Home Assistant。至此我们就完成了所有的配置，一个自制的 WiFi 插座就可以正常工作了。谢谢大家收看本期视频，本期视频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